个车站都写着不同的心情，谁知道下一站会是怎样的风景。当你踏上人生的月台，带着你的行李，列车就要进站，旅程就要来临。每一个片段都有着不同的场景，就好像人生中没有重来的剧情。面对起起伏伏的道路，不必过度担心，黑暗隧道过后又是万里无云。你要去远方还是回故乡，心情是温暖还是小惆怅，请把我每一次想你的浪漫，别再回头时留下遗憾。窗外的画面不停地变换，越近的越近，越远的越慢，请珍惜每个爱你的亲人，我们往往在遗憾后伤感。南下列车终将北上，人来人